早好呀，宝们！又是早起傻一天的一天。好了，开始早餐了。点了热的橙 C 美式，今天就想喝热的。今天吃糊汤粉热干拌粉汤包，还有几个小面窝。我拌。每根粉上面裹满了炸酱跟麻酱水冻。鲜肉汤包里面汤汁很多。面窝浸满了糊汤粉的汤汁，我真的好爱。吃饱喝足，俺要去消化了。鹅先来砸个球，然后史密斯蹲后面几组加重量了，再然后俯卧撑。不得不夸俺教练的拍照技术，肯定是个很好的旅游大字。最后练了核心，再有氧40分钟结束。都是俺的汗水。晚上俺就来炫火锅了。大儿子吃的炒饭。然后我就开始吃。第一次在外面录视频，哈哈哈紧张。总感觉有人在看我，哈哈。其实都没人注意，哈哈哈哈。搞锅炒饭吃吧。蛋饺好嫩，好吃。换个麻酱碟吃。吃了好多，走逛买了点水果就回家了。